牛排吃肉啊，菜蔬佐餐啊，土豆当饭啊，红茶消食啊。没时间做饭，领导说混上一餐，3分熟牛排又快又方便。请点击订阅关注卡尔家族 Cars Home Kitchen 美食频道，自己动手做菜，居家吃遍全球。铸铁锅加热到400F 度以上，提前化冻的纽约客牛排、肉眼牛排都行，两面均匀撒布上粗盐胡椒。烧烤温度计凭着插到牛排中心，炙烤一面大约3分钟。在高潮的平锅可以炙烤出耐看炭纹，再煎另一面也是大约3分钟。关键是监测牛排中心温度，130到135F 度是大众情人的3成熟牛排，实际煎到120度赶紧出锅，温度还会继续爬升。放点上好黄油 butter， 铝箔包裹10分钟，让牛排松弛回收汁水。如果温度上升很快，要提前5F 度打开铝箔包裹散热。平锅炙烤油脂香啊，趁着热也炙烤搭配菜蔬土豆啊，这个你懂的啊，可以浇淋你喜欢的酱汁啊，太好吃了。